实际我们平时是在忽略，就是我们人本身是有能量的，那么这种能量可以通过自己激发，也可以通过在别人帮助下把这种能量激发出来。有的时候人和人互相赞美啊，啊，就互相的就是鼓励啊，这也是一种能量。啊，就有个人在非常失落的时候，你给他一种力量，给他一种安慰，他也能激发一种能量。包括他疾病的时候，他的恐惧的时候，你也给他一种就是安慰，也是一种能量。所以你像那个基督教在历史上有一个专门的一个教派叫灵疗派。就你通过不停的祈祷上帝啊，然后给他安慰啊，牧师帮助他一起祷告，哎，把这个疾病消除了，这也是一种方法，就不能归类就是这个巫术啊、鬼神这一类，还是从回到现代这个角度，它是一种心理学。OK， 也就是说，其实不管是从中国传统里边讲，精神和物质是一体的这个理论，对，或者说从现代这个。心灵学啊，包括说这个能量啊，对对对，量子学啊，对对，它都是相，对对对，它都是相同的。对对，量子态，对。Okay， 对。行，那您第二个案例的话是说，就是我们也看到，就是视频里边哈，就是在扎针灸的时候，对，然后一个人的腿啊特别剧烈的这个抖动，甚至有这个活光出现，这是怎么回事呢？他是怎么一个病痛，然后你把他治好了？他呢是这个也是蛮机缘巧合，我们在跟那个中医师聊天的时候，那么正好他有个病人过来，这个病人过来了以后呢，就是他没有办法就是付现金，他是用保险，那么就是他那么付保险的话呢，那没问题，然后就是要扎一针，那么我就把他就是给他处理了，就在他身体上有个穴位点了一下，他是2个月不能走路，这个脚不能踩到地上，一踩就痛，实际上他的病根呢是在腰上。那么就是后来就是那个他就是我们那个中医师在聊天的时候，他说，哎，那这个怎么证明你这个是就是有效果，或者是有这个感应？那我说你就在他太溪啊、承山啊、足三里这个两个位置扎个2-3针就可以了。实际上从中医的角度来说，或者是把他这个气啊引导出去了。因为人他在这个痛，就是按照中医的角度来说，它是一种气或者是邪气积压在这个地方，积压这个地方的话，通过什么办法，就在某一个穴位点住它，不让它走动，让它往下面走移动，那么移动了以后，在某个穴位它会自然会什么，就是我们叫导引出去了以后，我认为可能是在这个当中碰到一种我也不知道怎么去表达，因为现在也没有这个科学来对专门对这种中医有一个研究的机构。那么从我的角度来说，就我们这种就是这种能量是阳的，或者是正能量的。那么它这种气呢，可能是邪的，是阴的。那么只能说通过正能量跟负能量在发生这个在它针灸的部位发生这个火光的作用，就电光的作用，这个出现。只能这样去理解，或者是阴电子、阳电子啊出现，因为我现在没有办法去研究这个，也没有机构来研究这个。也就是说他是双腿不能走路，是一条腿，一条腿。那如果说在西医上来说，它是一种什么？西医上他也没有去看，他因为可能是。他都是中国到这里看小孩子嘛，停留半年，那么是这个情况，可能在西医里面他不知道，看了以后又怕麻烦，又没有保险，我估计。那从那个中医的诊断来说呢，可能是一种神经痛，或者是一种就是坐骨神经痛啊，或者是什么是扭伤，他说不清，他没有具体的一个理想指标，也没有任何就是影像诊断报告来说明，只是痛，就是不能走路，一踩下去痛。那么就是做了2次，到第二次我们帮处理好了以后，就问他，就是那你现在就从痛的程度来说，你感觉消除多少？我90%有没有？他说有，那这个等于有效果了。那也就是2次，大概花了多长时间他就好了？实际上我正式的花了时间也就花了20分钟，然后后面的话因为就是让针灸师让他去扎针，因为他不扎针他不能拿保险的，对。但是我是不接触他人体，我只是用脑子想一想，人家啊你想一想这个病就好了，没那么简单嘛。那我所以就是那我觉得啊你针灸师给他扎2针好了。所以您是用意念帮他调他的身体，对，然后再用针灸师把他扎一些针，对，这样他就好。对，但是在他身上有一个穴位，我是点了一下，就在环跳穴。
这个穴位是做什么？这个环跳穴实际上是从医学上来说，说起这个穴位是怎么说呢？是通什么经啊？我不能理解。但是这个穴位就是这个穴位点了以后，它比较深，一般针刺要扎得很深才可以触及到这个穴位。那么在这个穴位，我把它点了一下，然后它就是我一点，它这个就针开始跳，一放松。那么就没有，那么点了以后，实际上我们是用意念把这个能量把它堵进去打进去，用一种意念把这个能量打到穴位里面。就是我们扎针实际上也可以扎，怎么扎呢？不用接触人体，就是举个例子来说，就是我根据你的形象就剪一个直，然后剪一个直就在你的身上可以扎针，扎了针以后你同样病会好，一样的。因为这是以前的这个老祖先啊，他认为就是慈悲，有人的穴位是尽量不要，是就是这个肌肤啊受制于父母，尽量不要去扎，它是也是有灵性的，所以采取这种方法也做。但是这个过于神秘，这个不去做这个这种事情，所以就是用意念一样道理。是很难理解，很难理解，很难理解。对，这就是我觉得很多人他可以理解中医里边它有穴位嘛，人体里边会有穴位，然后不同的穴位可能和不同的神经啊、内脏啊，包括人体啊会有相关联。对，所以说如果他调整不同穴位，然后能够调整他相关的这个疾病，对、这个，因为包括就是气到底在哪里，我们没有办法去知道，自然气就是游走在我们所有的这个。就是叫脉，就中医来说脉络，实际上我们说起来就是一种薄膜啊，在薄膜当中。但是真正的气呢，实际上按照这个可能会有争议，按照我的这个师父讲，就真正的气它不在任何地方，是在人的筋里面。就是我们像一根根大筋里面，你看那个动物一样的牛的筋，牛的这个筋啊很粗，但是其他动物啊筋小，就筋的粗壮跟它的力量跟它的气是有关联作用的。就有气，就我们叫就是有力气啊，它是个力跟筋是结合在一起的。所以你像包括练功练武术，它都要求什么？就是筋长一寸，啥命长十年，它就练筋。咱筋里面是储藏能量的，储藏气的。所以真正的点穴是吧，是点它的某一个穴位，然后把它这个经，不是经络的经，是一个就是我们叫大经的这个经，把这个经要梳理出来，这个经梳理的相对来说它这个气的通道就打通了。所以其实人体也是非常有奥秘的哈。对，这个很可惜，对，这个很可惜，这个就是实际上没有好好的真的把这个老祖宗的这个传承下来，所以这个非常可惜。那您怎么会有这样的能力呢？然后就帮人这样。以前也是二十几岁的时候，我认识的师傅，他是希望就是教我，但是我顽皮，我不喜欢。我觉得他练武功练得非常好，我觉得也跟他在一起很开心。然后别人要学呢，就是教他，叫他，我让他教，他不教，他又喜欢我，别就因为我会拍马屁的时候，每次去看看他，给他有的时候去送点礼啊，这习惯嘛，就是这是可能是从小养成习惯，对任何人尊重嘛。那么送点水果啊，这是就是去玩，我是去玩了，开心啊，听他讲故事啊，就是，然后呢，他又教我，那么他教了我以后才知道，就是实际上他们的祖传家传呢，包括在上海那个时候，有很多非常有名三四十年代非常有名的上骨科医生啊，包括中医啊，他的背后都是他的传承，但他不允许说是教这个东西，因为这个教的东西，实际上现在想起来。实际上我认为跟那个古印度的这种瑜伽都有关联的，因为他要求达到训练的方法，就是我们训练的方法，训练到后面最终把这个呼吸要控制在20次呼吸，人正常的呼吸这个不可能20次的话不行了啊，就心跳要控制在这个20跳左右，然后你的呼吸要1分钟控制在5次，这个时间已经达到瑜伽的状态了，只有印度的瑜伽才有这种功能。那么到这种状态了以后啊，实际上从目前的科学来说是接近的人体的这种次声波，那次声波也是可以进行对人的身体进行什么调整的。所以这个我现在也确实不知道，就是中国是不是还有这种传承，我就不知道。所以当时他交给您之后，然后您就可以帮人这种治病的方式。对、但是只是好玩，哎呀，就是试了以后有效果，但是真正的要去做从来没有这个心思。
对，只是这但是一直延续下来，当时在国内的时候也帮助他们搞这种咨询会啊，跟不同的医院机构去做那个做这各种这样的就是叫义诊啊，但只是作为一个业余。对，嗯，所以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您觉察到自己可以帮别人治病？实际上从90年代就一直在做了，但是我觉得做了这个东西很烦，因为这个东西跟我的兴趣不是最好，就是别人帮帮忙我愿意帮他，但真实的帮人治我不愿意治。然后这个在当时的环境下有很多争议，就包括我的师父啊，我的师父的前面的一个前一任的就是那个师父也好，都在当时的环境下是受到这种整个环境的打击的。嗯，我理解，因为那种传统的文化呀，对传统的文化，因为他们看病的话，就是不像现在，就是有什么心理学，他是很简单原始的方法。哎呀，就和你喝碗水，跟你聊聊天，在身上拍两下，啊，甚至就是啊，回去就是写个方子给你啊，你自己去到哪个地方买个两三把草药啊，就不多，就一个方子里面最多三种药或者最多五种药，这药房里都可以买的，你自己去买，买了和什么时候喝，就这病好了。但是这个当中往往会受到很多这个非议，因为他们看了病了以后唯一的要求就是你要做好事，你要有信仰，所以当时就是他们很多是列为这个迷信了。啊，你要做好事，你要成一个好人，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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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然后你有个信仰，信佛要是信道，对对对对对，要相信这个世界是有神的，然后你就会约束自己的言行，对对对对对，从此之后发好念做好事，对对对对，包括我那师傅也看到不少人，他看好了以后唯一的要求就是你要吃素，你要念佛，你不能杀生，你要做好事啊，你要修桥铺路，看到马路上这个有什么香蕉皮啊把它剃掉，就是他是用这种方法来约束的。他不是说这个让教了你这种方法让你去什么事啊，去那个是啊，去行医啊，啊去做谋生手段啊，他作为一种方便的法门，是教化人的一种方法。明白，可能很多人他平时不信这些神佛，然后对对对，当他如果自己身心很重大的疾病经过这种方式好了之后，他可能也会对于这种对对对神佛有一种敬仰吧。对对，就实际上在上海那个就是非常有名的，就是做那个中医的上古科石小山，那个时候把那个就是我们上海非常有名演武松的这个叫盖叫天嘛，这个演一京剧很有名的，盖叫天在表演的时候这个腿骨折了，那么按照现在来说，骨折的话，上筋动骨100天是逃不了，15分钟就把他这个骨接好了，那么马上又可以上场表演，所以这个本身在当时在上海是轰动的。那实际上他用的这个方法，你看他这个传承到现在就没有了。但是他这个就是原来在这个介绍的医理方面叫中医13课医理贯之，这个13课里面他可能就把它列为注油课这一类，也要把它一起纳入到什么整个上古课里面。这个当中他就是用实际上是用意念接骨，这个骨头马上接好，快速的把这个骨头恢复了。现在可能在这个中国在近2年当中也发生意念接骨啊，啊一种能量接骨啊，把它接好了以后，那么后面再调理，是用这种方法，是救急的方法，但这个已经断代了，没有办法去理解，因为他这个按照我的师父说起来，他是一代只能传一个人，就是如果给你这个本事了以后，他无法传到下一代的。所以当时石小山的时候，在文化大革命的时候抄家的时候，他的这个家里面这个台子啊，就是我们叫那个叫八仙座，都是黄金做的，但是到他下一代呢，就是一直有这个就是中医的传承，用汤药啊，用那个膏剂啊，但是有这个方法就没有，他无法传承的。嗯，